现在这情况还是不一样。哦，这咋挺长的？跑大的了我。跑大的，这是从四边过来的，甘谷外院过来的。咦，这个开上，跟上我的早饭烧啥要吃？早上进去，进这屋来。这是说我在大黑人这里烤。大家好，我是黄头妹子。今天这样的天气是连续第4天了。昨天一场冰雹打的，那个花牛、苹果这些都受损失了。今天又这样的一种天气，希望真的不要再打了。这不要下冰雹了嘛，对吧？对，就是希望冰雹再不要打了。哎。今年天气怎么这么反常呀？刚入夏，接连的暴雨，而且伴有冰雹。弄了一张大饼，烩菜。看外面一个彩虹，你看。有车呀。开车了吧？早就叫啊，去年也是彩虹。姜。姜。姜嘛的，姜啥？手是干啥？哎，可上发皮热，也上冬姜肉头，小热辣椒过来发皮热，可上辣椒味。看。今天晚上我们吃那个烩菜。朋友们，今天晚饭是烩菜，我的最爱。烩菜把该对着我。你看菜这才有多吃呀！你这那边，那边啊？那边是。加些辣椒。甜甜加不加辣椒啊？不加嘛。哎呀，西安人这会菜，西安人叫菜菜子。我的烩菜吃来了。那吃的香的。怎么？好爽。吃完了。当然，我吃是个粉条啊。可能我带的。